美国国内的经济受到了怎样的破坏？通货膨胀的压力将对美国产生怎样的影响？中美贸易关系有望回归正轨？现今时代，随着经济全球化的发展，世界各国之间的联系也是越来越紧密。任何一个国家都不能将自己置身于经济全球化发展的大潮之外，因为这样只会使本国在经济全球化的进程中受到巨大的损失，从而使得本国的供应链受到重大的影响和破坏，极其不利于本国经济的发展。因此，每个国家都应该要齐心协力，团结在一起，努力在经济全球化的进程中实现互利共赢。我们都知道，中国和美国是世界经济较大的两大经济体，中国和美国的经济发展也将会对世界经济产生较大的影响。而且随着中国和美国之间经常有各种各样的明争暗斗，也有发生各样的经济摩擦，加上美国长期对中国采用贸易单边主义和单向贸易，这就为两国经济贸易平等的往来造成了较大的影响，也会为两国之间的经济的平稳发展产生较大的影响。所以中国和美国采取怎样的贸易策略都会对世界经济产生较大的影响，而美国却没有维护世界经济的和平稳定发展，反而是一直对中国发起贸易战，对中国筑构起贸易壁垒，意图阻止中国经济的发展和控制中国对外出口贸易，通过大量提高关税来影响中国的对外出口贸易。但是中国对美国所发起的贸易战倒是把它当做了一个发展的机遇，而不是一个封锁的政策。因为美国发起的贸易战所带来的不完全是负面效果，从某种程度上来讲，这也是中国经济发展的机遇。长期以来，中国出口美国的产品大都是劳动密集型产品和低附加值产品，由于劳动力成本低的关系，所以这类产品会对美国同类企业产生重大冲击。所以美国极力地通过提高关税，以此来减少中国此类产品的出口，以此来维护美国国内同类产品制造业的利益。但是中国企业也完全可以借此契机，通过技术升级和转型，提高知识价值和产品科技含量，使得企业产品的竞争力不再只靠价格，而是可以将此前中国产品的以价取胜转变为以质取胜，提高产品的质量，加快促进中国制造业的转型升级。所以这对中国企业长远发展来说也是一个极好的发展机遇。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尽管美国对中国发起贸易战并大大提升了关税，这也使得中国人民币的汇率进一步升值，也使得中国在与美国的贸易战中能够取得较大的胜利，占据较大的优势。据报道，在2020年，中国再一次实现了对美出口的历史性新高，也再一次创造了中国奇迹。据悉，据中国海关总署公布的数据显示，2020年中国对美国的出口增速相较于2019年增长了7.9%，出口总额达到3.1万亿元人民币。美国也由此替代欧盟，成为2020年中国对外出口总额最大的国家。另据阿里巴巴国际站相关报告，2020年阿里巴巴国际站累计实收交易额同比大涨101%，其中购买中国货最多的国家正是美国。所以这也可以看出，美国对于中国货的青睐，也从侧面突出了中国货在美国的重要地位，有利于为其解决大量的民生问题，刺激美国国内的消费。所以从这里看，中国不仅完美地经受住了美国对华发起的贸易战，而且对外出口额还超预期增长了，这相比历史高点都有不小的增长。因此，美国完全没有实现对中国发起贸易战的目的，反而让世界各国觉得对外贸易壁垒的政策已经不是美国的优势领域，反而是影响到了美国自身的发展，对美国经济的发展也是带来了极其不利的影响。加上美国国内现在受到疫情的影响，已经完全处于混乱状态。而当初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为了遏制中国，不仅对中国商品进行了限制，对钢铁、铝等关键金属也提高了关税。这所带来的后果就是大大的增加了美国通货膨胀的压力。因为据统计，中国进口到美国的总金额高达4000亿美元，而且受到疫情的重大打击，就使得美国的经济一直处于萎靡不振的状态。这更需要更强有力的刺激，以此来拯救美国不断下滑的经济。所以此前美国在国内遭受疫情的重大打击之后，就想要通过刺激经济增长的法案来拯救美国低迷的经济，就大量从中国进口产品，以来满足本国的需要，发动国内的消费，从而促进经济的快速发展。
从这也可以看出，美国也急切想要把自己国内重大的通货膨胀的压力转嫁到中国，以使得自己从中获得巨大的利益。而美国这种割韭菜和薅羊毛的策略也是他们的惯用伎俩，并且还屡试不爽。但是这对于中国却是毫无作用，相反，最后还是加剧了美国本国的通货膨胀的压力。此外，根据美国11月份的经济调查报告，从中可以看到，美国消费者的信心指数已经跌落至 66.8%。值得一提的是，这个指数是美国近10年来最低水平。造成这样结果的原因很简单，就是通货膨胀所带来的人民生活水平的下降。而且由于通货膨胀，使得美国用工荒的问题也格外严重。有数据显示，美国今年9月份辞职人数达到440万。美国的员工因为通货膨胀无法维持家庭生活，只能通过辞职来改善生活。但是随着辞职的人数多了，工资自然就越涨越高，伴随而来的就将是更加严重的通货膨胀。这在美国已经成为恶性循环，这就对美国的经济发展带来了破坏性的打击。因此，对于美国经济面临的现状，在备受关注的中美元首视频会晤的前夕，24家美国商会和行业协会联名致信美国政府高级别贸易官员，敦促白宫降低对中国商品的关税，扩大进口关税豁免范围。此外，美国财政部部长珍妮特·耶伦表示，考虑以互惠的方式降低特朗普政府制定的针对性关税，因为这些关税给美国的消费市场带来了巨大的通胀压力。对此，美国总统拜登也首次出人意料地向中国服软。美国总统拜登表示，中美关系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双边关系，两国没有理由因为竞争而陷入冲突，美方愿意跟中国进行更加坦诚的交流，在重点和优先领域内开展合作，避免冲突和误会。从这里也可以看出，美国总统拜登也在想要竭力地缓和中美的贸易关系。这也许是美国总统拜登清晰地认识到了美国国内目前的发展现状，从而使得他不得不采取这样的方式缓和与中国的关系。因为随着美国美元出现疲软态势，美债收益率下跌，加上美国国内制造业受疫情影响出现产能不足，所以就使得美国总统不得不采取这样的方式，加强与中国的贸易往来，大量买中国货，以此来缓解本国的经济压力，促进本国的经济发展。因此，这是不是美国发出的对中国贸易战失败的信号？中美贸易关系有望回归正轨，这一切还是需要我们继续关注。但可以看出的是，美国在对中国的贸易战上已经开始让步，中国将有可能会在中美贸易战上占据主动。后续的中美贸易关系的发展还需要我们拭目以待。